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微微的股市私房菜，我是微微老师张真微 Vivian。虽然人家都说淡淡的三月天，但是这个礼拜我们可以看到不一样的三月天呢。也许这个大盘今天本来就涨势相当的不错哈，尤其是今天有量有价。那但是问题在于你手头边的股票有没有涨到，这才是重点。那么，魏老师在这一段时间帮大家追踪，不论是雷虎、精锐、神准、大宗，包括康舒，还不止这些个股，包括像中兴电，包括像是具有，包括像是创意，档档都是精彩。所以，其实很重要的一点是什么？与其你去听一大堆啊，这个华尔街投资人担心说，什么，鲍尔啊，这个 FED 的主席鲍尔马上又要放鹰啦，又担心全世界空头要来临。想当、想康、想胖，都想不出真正的重点。真正的重点是什么？跟着微微老师哦，我们的股市私房菜操作，您就能赚到钱，这才是实在的。尤其是我们光是上面的字卡，就能够让大家赚到钱。只是你时机有没有掌握到？尤其你有没有做高档，愿意调节；低档有没有大胆进场去买入？就这么简单。但是就这么不容易操作，来，先进到我们节目平台，先把魏老师头上这一片天，哈，有没有大大的 QR code？先把大大的 QR code 扫起来。那么接下来还有我们的0800-370-8888，把电话拨通哈，你担心烦恼的全部都交给我啊，魏老师，我们来帮你操持，烦恼由我们来担当，但是快乐的收成由各位能够分享。能够享受到这个，才能够解决你现在所有的烦恼哈。所以啊，魏老师在这个三月份，我们的强势股都已经帮大家准备好了。那有些部分陆续，我们都已经开始把私房标股的菜一一端上桌。那么各位等着赚价差就好了。我们现在0800-370-8888的电话是我们专人清代的专案，在这里面我们会直接教大家如何进场找到好的买卖点。那么什么样叫做所谓的高懂得持股，低懂得进场，这里面赚价差的哲学，魏老师会直接大家在这个简讯里面，好，我们亲自来大家带大家来操作。所以呢，今天也许很多人觉得这个大盘真的是蛮强了哈，量也还不错，这段时间以来2000多亿的量哈，那今天至少2400多亿这个关卡，哇，今天其实。大盘涨了155点，其实盘中一度涨到更高哈，那我会觉得说这有量有价，代表的是什么？是其实台股的资金动能啊，不只是外资啊，其实我们的内资跟内需产业以及相关的，包括军工，包括现在我们可以看到网络，好，还有包括像是 AI 聊天机器人，这些有太多优质的个股可以给大家选，最重要的是你进场的成本够不够低？那么现在。今天新台币哎，终于有小升了，一路这一段时间都有点贬，但是不论怎么样，你会发现不管外资进不进来呀，我们台股真的强，为什么呢？可能就是轧空16800，我相信今年下来啊，这种轮动轮涨不会停的，所以在这里面，与其大家在那边熊康熊胖有没有担心这个华尔街哪个投资啊，哪个投资报告，哪个这个投资的巨鳄又要告诉你这个空头马上要来呀，大摩小摩啊，怎么伏地魔讲了一大堆，其实没有一件事情哈，担心东不如自己心中有重要的一个判断。那为什么魏老师跟我们的研究团队要花这么多的精神帮大家挑选拣选这些？真的都会涨的，包括军工个股，包括网通、资安个股呢。因为我们心中有看法，我们知道这个产业的逻辑。魏老师以前也长期就在产业里面滚动，所以这些 CEO 魏老师也很了解他们的思维逻辑。所以我只能说啊，在这里面，这个除了股票的基本面之外，技术哈，这个技术面、技术分析还是挺重要的。短期哈，涨跌进出，但是。你要了解筹码面也十分重要，所以魏老师的
股市私房菜里面有我们自己的技术指标哈，这里面是以筹码为主的强弱趋势线，未来哈在我们新书发表之后，这个会跟大家一同分享这个我们自己研究出来的软体。那么今天呢，3月6号，我们在军工双雄方面，包括雷虎八冠，今天表现都相当不错，而且如果眼明手快，甚至眼尖的我们投资朋友，你一定会发现，今天军工其实很强哎，尤其指标的雷虎，对不对？雷虎马上要除权息哦，雷虎你会发现，怎么不是马上就要涨停吗？为什么每当它涨停的时候，就有人把它踢下来，尽可能就在那个边缘擦边球？各位有没有发现？其实我说实在，它的动作就影响到包括八冠，或者是像金刚，或者是今天像是宝一啊。这等等一大堆的军工概念股的表现哦，因为大家会看雷虎的一个指标，讲穿了，雷虎也不是第一次被关紧闭了嘛，哈，动不动就涨停，在这个情况之下也好，也不是很好，因为毕竟哈，如果再被抓去关紧闭，虽然已经声名大噪，哎，杠五名下，但是啊，你毕竟被抓去关紧闭之后哈，你就是市场上特别被主管单位盯住的焦点，终究是不好的，啊，所以呢，你与其啊，这个又开始哦，这个的一下子又攻到涨停啊，大家市场上都在看你的时候，哼，是不是又准备要去抓去关紧闭？这容易被盯上，所以我倒觉得今天的方式其实挺好的，这军工双雄果不其然哈，很有自己的一个表现呢、啊。雷虎的这部分，我们跟大家之前都报告过，我们在去年10月、11月哈。尤其10月这个波段，我们已经带我们的之前我们的会员朋友们大赚了136%，这都是之前哈，这是在11月22号之前呢，我们已经赚过1倍多了哈。来，现在接下来我们一路哈，从去年11月沿路哈，我们发了我们的这个雷虎，我们的八冠一路下来，像这个去年底12月持续好买在利空时哦，那你看雷虎。雷虎哈，我们在今年1月16号低点，我们的字卡都给报告大家了，而且我们是公开在操作的。1月16号买在利空时，那时候38.4块，来，你可以看到，今天3月6号，今天的高点已经62.2块了，光是前面的136%的价差不算，我们光这个波段价差2.38%。已经又是61%，两边加起来几乎2倍，200%。所以啊，你与其听东听西，觉得它营收获利题材不好什么的，说实在，它就是一个无人机的国家队，它就是指标，它就是 NICE 集团二的公司，他们带领的公司。我只能说，市场上的筹码面，哈，还有有很多，这是有人雇的股票，我也只能这样讲。啊，那里面的主力也是非常小心的啊！你看哦，马上就要攻的涨停，它为什么不涨停？为什么？赶快再把它再给拉回来。它当然这是有人雇的哈，其实说实在都是非常小心翼翼、很仔细在操作的。那在这里面你可以看到，除了这个波段，好，我们2月10号也让大家持续都是买在利空时候的，还有八冠。军工双雄哈，现在真的，一只是雷虎，另外一只就是我们的八冠。八冠哈，这个做防弹衣的，现在它是真的直接出货，而且它的营收获利表现是很好的哦。1月16号的时候，低点来到了回到了115的时候，我们买在利空这个波段，你可以看到咻，好漂亮的八冠哈，我们已经在封面上，大家不知道看过多少次啊，八冠雷虎了哈。2月1号的时候还跟大家再讲过一次啊。今天你可以看到，今天的高点已经来到166块哈，它的价差已经有多少？各位观众朋友，51块一张的八冠，至少让你各位也都勾勾阿基也都赚到51呀、啊！这个波段的涨幅45% 呢、啊，前面我们都不讲喽，我们光只是1月16号，啊，1月16号雷虎就让你赚了61%，八冠就让你赚了45%，你。完全听到外面啊，讲到它的营收获利，我说实在，那真的是讯息太满了。我也只能说，这不是摸着石头前进，我们是有根有据。来，有这个方面的优势的，就是因为你了解这档股票，
知道怎么操作，晓得它的股性，也了解它的筹码怎么分布。像这不只是军工概念股哦，能源的部分大家不要忘记，马上就是3月14日了，对不对？三月中，哈，核二厂马上要除役啊，这段时间中心电，哈，也许这段时间不像前一段时间它还呛呀，对不对？但是中心电依旧是市场上大家关注的焦点呐、啊，它依旧是绿能，新能源指标类股。韦老师已经，你看，这是我们发给我们的会员朋友们盘中扣讯，这是全部大家都会有的哦。不论我们的尊荣特别哈，不论是我们的清代会员，或者是我们的这个一般我们的普通会员，每个人都持续把中心店给报牢。这段时间我们当然前前后的确是有分波段操作中心店，但是不要忘记啊，这段时间中心店其实也不断的怎样涨个不停哦。好，这个从去年11月11号双棍节，一直到后来中间呢、啊，双棍节1月11号，那时候已经魏老师跟大家讲，全部的会员都听好，好，当时不断的持有，来你来看，是值得，不要讲这前一个波段了啊，你光是2月份，好，新春农历开红盘之后，2月9号、2月17号。多的是中心店可以进场的一个目标时机点，那你看投资法人，他直到2月15号，前面是不是都在2月15号之前？你可以看到，各位啊，威老师从11月，去年2022年11月11号光棍节带大家进场的中心店，请大家波段持有的中心店，波段持有的中心店。2月15号，今年2023年，大家才发出这个讯息，是《工商时报》说，法人看好中心店目标价，目标价上看115元。各位，魏老师是不是带大家赚波段之先？是不是去年的11月11号就已经告诉大家，这叫波段持有，52块买进，今天嘞，97.1。这是今天今日高，但是中间好，我们已经赚了多少价差？从52块波段持有，我们现在光定位中心店至少就赚了45000啊，中间的飙涨的幅度就至少86%。所以啊，不要听东听西，听薇薇老师这边，我们的研究团队日以继夜帮大家把股票看好，把股票抱牢，这才能够有机会让大家赚到最好赚的那个波段。不止中心店，对不对？不止在中心店领先市场，超越这些上看115的法人。不止我们已经跟大家讲，它绝对会是个百元俱乐部，而且精锐这档个股也真的是漂亮啊。我们光是精锐这一档，你看去年也一样哦，在11月多左右一路不仅。好，雷虎有雷虎、啊、就精锐哈，军工股、思安股，他们几乎有一段时间快要变成孪生兄弟了。我们在进波段哈，前面如果不算，我们在12月29号，我们带新会员在190块附近，我们买进精锐。今天3月6号，礼拜一盘中高点已经来到了293块。各位，你数看190，一直到293，足足让各位赚到了103块。其定位精锐至少价差103000，对吧？波段的涨幅已经超过54%了，54%了。还有，直接功力如何，进场就知道，这档神准。我们的确带大家比较晚进哦，神准。今天我们还一次让大家在大涨的时候创新高，挂牌新高。今天恭喜大家，但是请大家持股续报，因为光这档精准，不好意思，它应该叫做神准。但是因为神准够不够精准呢？够嘛，一进场就是涨，这就是神准，这就是薇薇老师精准的地方。你可以看到3月2号，礼拜四，上礼拜了，我们请
我们的新会员手中没有这档个股，我们已经不讲前面了。这档神准，我们近期这个波段是318到320，都不算很提前了啊，已经也都它只是打了根跌停板回来，找机会捡。光是3月2号，礼拜四到今天3月6号，4天，对不对？今天盘中高已经353.5了，价差就有33.5哎，各位，这就是股票迷人的地方。坦白讲，我有老师非常喜欢股票的原因就在于，说实在，你如果看对行情哦，三两下就是33,000的股，这个钞票可以入袋，就这么短的时间，就上个礼拜四到这个礼拜一，中间还扣除2天，股市没有营业，三天，互你趁钱，趁33,000。所以啊，为什么对于上班族来讲，这有些时候33,000，你3天赚33,000，很多的上班族说不定一个月，哈，一些新鲜人进来的时候，他也才赚一个月才33,000呢、啊，大众好，3147的大众，这段时间魏老师啊，也知道他这一段时间他已经加入了台积电的团队，但是他是比较所谓的闷声葫芦的这种类型，但是慢慢的温吞的小小的也开始创他的挂牌新高喽。你觉得他好像涨得很慢？No，他只是没有给你涨停板，可是是涨个不停的3147。大众，你可以看到它的表现。我们58块买进呢，噗，一下子，今天已经72.1了，光价差也有14.1了。接下来还会不会再创高？我们等着看。我为老师帮大家，好，拣选的都有我自己的道理。康舒这档，啊，很多人觉得，哎，大牛股啊，好温吞呐，只有这个。新春开红盘，那时候飙涨了个几天，结果接下来又慢下来。的确，它是比较股性比较牛一点，但是哦，这个许家父子哈、威老师跑这个我们金人保集团，我们这许胜雄许董，他老儿子许建立啊，他们这个家族的个性哈、这个稳步为营，稳扎稳打，做事情啊、光明磊落，所以他的康叔。目前股价也开始已经突破近期的新高喽，我们已经请我们的会员朋友持股续保。3月中，啊，你到时候接下来你可以看得到，很多的能源类股，这都是有它的波段行情的。所以康舒今天也来到41.9了哟，价差我们有4.9，也许你觉得哎呦一点点，它是稳扎稳打的。各位，威老师会带大家。高档的时候，知道要调节，要小的停利，低档摸黑进场，你才有机会降低你的成本，赚得到价差，甚至也有机会赚得到波段。具有科技是我们的超级主角哟，好，韦老师帮大家公开操作这档个股，大概探个 UCC，2月8号礼拜三市价，我们是109元，当天就给你涨停板。够不够精准？精准就跟神准一样，你就知道它是很强的。它今天其实盘中好几度想要拉高，所以我只能说具有它有那种具有科技有那种雷虎的警觉心，因为你三两下再被抓进去关紧闭啊，怕是人气也容易溃散哦。所以它背后的主力是有人在顾的，所以它具有。一路哦，刚才已经一根，当天买进，当天给我们一根涨停。接下来，2月13号第二根涨停，好，接下来呢，三根涨停，2月16，2月20，5根涨停，还没完哦，哦，前两天吧，前几天再一根涨停，今天的高也不错，194.5，各位。各位老师认为它还会再突破前高196，
你看1945距离1965只差1块5毛钱，三两就翻过。他现在只是有一些顾虑，不愿意三两下被人家拉抬几丈。我觉得这个策略是对的，好，他是有人雇的，所以很多的事情哈。如果你看它盘中正在翻，觉得那个行情好像没有一路追上去啊，魏老师又开始写 Line 啊，或者是 call 进来跟魏老师问，魏老师是不是安抚大家、暗打大家，跟着魏老师，跟着我们的简讯操作就对了。我们会亲自带大家进场，也会亲自带大家出场。只要你拨通这通电话，0800-370-8888，财运就亨通。今年形势跟去年大不同，魏老师也希望带大家掌握三月份的强势股，三月的私房标股，魏老师都帮大家准备好了。今天看到的都只是局部，因为我们时间有限，不可能一一全部点名。但是强势股，我们现在布局当中，谁是中心店第二，谁是具有第二，谁又是未来创意的接班人，我们会专人清代帮大家赚价差，而且很神准、很精准的稳稳。赚价差，等您的电话。今天节目到这里了，拜拜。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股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